草不白脸是名白草，白根，复合，猫耳卵，昆仑，气味，根，苦，平，无毒，主治丁疮初起，用水调白脸末涂茶，一切臃肿，用白脸、赤小豆、王草、贡盐为末，加鸡蛋白条匀涂茶。右方，用白脸二分，藜芦一分，贡盐为末，九条涂茶，一天三次，脸上粉刺，用白脸二分，藜芦一分，贡盐末，九条涂茶，一天三次，动耳成疮，用白脸、黄柏等分为末，加生油调匀茶耳。汤火伤，用白脸研末敷涂。封闭荆棘，用白脸二分，熟附子一分，贡盐为末，每服一小撮，久送下，一天服二次，以身中暖和为度，忌食猪肉、冷水。